我莫名其妙来到这个世界，我阁莫名其妙来到这个未来，我莫名其妙来到这个世界，我阁莫名其妙来到这个未来。我进前去个土桥公司，叫有人吵去。我进前去个土桥公司，叫有人吵去。听讲租约已经到期，要还给人家，连他妈我们的公司名字都改了，名字都改了，他妈我也不知道他叫什么呢，我也不知道他妈叫什么呢。我们当初是华翔，他妈对面是龙翔，我也不知道他叫什么傻小挖沟。不知道他是曲翔还是不是曲翔，还是取什么挖沟的名字？干你娘！当初酒店也是被收起来了，也是被收起来了。当初我们的金华酒店，金是黄金的金，华是中华的华。对面有一间也是金华酒店，它的金是亮晶晶的金，华也是一样的。但是我们是做黑的，我们是酒店，可以唱歌，可以干嘛干嘛的。我没呀赔，我休假赔，我没呀咖喱，上一个上一个，我休假咖喱，点歌点歌，让你来 happy happy 一下。莫名其妙，真的莫名其妙，有些事情真的有个莫名其妙。在路上也会遇到坏人，在路上也会遇到熟人，在遇到仇人的时候。在遇到仇人的时候，不想跟他讲太多，那只是警察管的太多，不然我们早就把他处理掉了，何必跟他讲太多，跟他讲那么多也没有屁用。莫名其妙，真的是有个莫名其妙，莫名其妙来到这个世界，莫名其妙来到这个未来，莫名其妙来到这个世界。我莫名其妙来到这个未来，今天较早去个土城公司，今天较早我伊个去个公司，较早，今嘛，较早，今嘛是今嘛，我虽然无在混啦，但是我嘛有叫嚣，但是我只是不想惹事情，核心身材，你很违规。核心身材，以和为贵，我不想这样，再闹事情的，拜托你们不要再惹我了，可不可以呢？你们这些酸民，这些什么扰民，这些什么莫名其妙的人，拜托别再来了好吗？拜托一下，拜托一下好吗？你们别再找我茬了，拜托一下，不要再找我茬了，他妈你们这些菜渣，你们这些。根本就丑到掉渣，不像我这么帅。一堆人说我丑，他妈你要不要看我来本人？看我来本人，来我来见见我本人，就知道他妈差距在哪里，我莫名其妙来到这个世界，我莫名其妙来到这个未来，我莫名其妙来到这个世界。莫名其妙来到这个未来，我阁莫名其妙来到这个世界，我阁莫名其妙来到这个未来，我阁莫名其妙来到这个世界，我阁莫名其妙来到这个未来。